来，你的 double espresso。谢谢。画什么呢？我在设计红酒的商标，之前瓶身上用的酒标我觉得太朴素了，我猜这跟销量也有一定关系，所以我想改良一下，看看会不会有起色。这把你的才华发挥得淋漓尽致。你看我都开始喜欢喝 double espresso 了，你的魅力真大。恭喜你啊，你喝咖啡了，成熟了，长大了。喝咖啡跟成熟有什么关系啊？但是我觉得来欧洲的这段时间比我过去20多年都要精彩。嗯，你想咱们经历了这么多事情，多惊心动魄。确实没想到会发生这么多事情。嗯，也不知道是惊喜还是惊吓。你最近还有发邮件吗？今天你生日，我很开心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